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Darius， 今日就繼續講 Zi-O 嘅故事。世界陷入混亂，莊吳等人逃走。喺朝九晚五堂，門此事解釋整體嘅情況。小栗子喺莊吳細個嗰陣時比較操縱時間嘅力量，並吸引其他嘅騎士。集齊全部力量之後，騎士嘅世界就融合。所以解決方法係摧毀呢個世界。但係喺摧毀之前要將所有人救出嚟。之後，叔公俾怪物襲擊，Zi-O拯救咗佢，亦向佢表明一切。跟住莊吳就去2068年喺戰場，Woz用超銀河 Explosion 消滅一大批嘅敵人。月讀被襲擊，好在 Chase 及時解救，但因為記憶錯亂，再次攻擊Woz。喺未來，莊吳變身成 Zi-O， 向 Ohma-Zi-O 宣戰，攻向佢，但係俾佢一掌拍開。喺另一邊廂 Decay 同機智用 Final Attack Rider 同一擊 Time Burst 消滅敵人。Another Decay 用 Rider Kick 攻擊，但係機智消失。Chase 用必殺技攻擊Woz同樣消失。原來Zi-O用上 Eternity 嘅力量，將機智同Woz召喚到未來，並打向 Ohma-Zi-O， 用 Time Break Burst Explosion 擊倒 Ohma-Zi-O。Ohma-Zi-O 就送莊吳返去，承認咗莊吳嘅牽絆，將力量分俾月讀。喺而家 Another Decay 打算了結月讀，但係 Chase 覺醒保護咗佢，不過俾 Another Decay 一擊打敗。喺一關頭，月讀發現袋入邊有 Watch， 接上 Woz 俾嘅腰帶，變身成無面超人月讀。突然月讀停止其他人嘅時間，投靠小栗子。喺朝九晚五堂，門此事本身嘅計劃係Zi-O同月讀力量產生橋梁，將所有人搬運過去，但係因為月讀嘅背叛而計劃失敗。其後莊吳準備出發，叔公攞出維修好嘅 Watch， 希望助佢一臂之力。喺戰場，月讀暫停時間，Another Decay 射到佢哋，好彩Zi-O及時阻止，佢變身成關刀Zi-O， 展開最後嘅決戰，用 Oz、Visa、街門同 W 合力斬擊 Another Decay。Another Decay 亦召喚歷代嘅反派打向佢，但係Zi-O不敵。喺入關頭，機智用疾風形態擋下，但力量唔夠，被消滅。莊吳憤怒，覺醒咗逢魔時王嘅力量，變身成 Ohma-Zi-O。Another Decay 打算吸收佢嘅力量，但 Ohma-Zi-O 嘅力量過於強大，被反彈。之後佢一拳一個最終 boss， 放出蝙蝠，一下踢擊達古巴，拳打漆黑龍，打爆所有嘅反派。突然月讀偷襲，不過被打爆。Ohma-Zi-O 帶上憤怒，用必殺一擊，成功將 Another Decay 同所有嘅怪物消滅。最後莊吳決定放棄成為王，將力量復原，重塑返歷代騎士嘅世界。其後機智、月讀、Ola 同 Wooloo 成為莊吳新世界嘅同學。Woz 成為最後擁有呢段歷史記憶嘅人。以上就係Zi-O嘅主線結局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 Like、Share、留 comment 或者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撳隔離個啷啷，或者donate follow 我 IG。我哋下次見。